很多人打球的时候还有一个非常大的问题，就是打球的时候对手一旦球速很快很平压到你的头顶去的时候，你就会被打得非常被动。有没有这种情况呢？那我们今天给大家解决一下这个问题，怎么样才可以让我们的头顶不再被动，让我们的头顶也成为我们的进攻区域。好，我们下面给大家说一下我们究竟该怎么做啊。我们想要解决这个问题的话，我们要解决的第一个就是我们有一个对步法非常重大的误区，就是觉得对手的球一旦很平很快的时候，我们一定要先动脚，步法只用脚发力就够了。但是你会发现，你如果光动脚的话，就算你退得很快，退到位之后，你的拍子再拿起来，你的架拍晚了，球就可能过去了，过去了，你的球还是会仰着打，还是会非常被动。所以我们想让头顶不被动，那你的启动一定不要光是脚去发力，你的手也一定要发力。你的手需要在对手出球的瞬间做一个闪电架拍，你这个架拍一定要狠，一定要快，让自己的手瞬间架起来。架起来之后你的发力框架做出来，并且你这个架拍快啊，有力啊，还可以给自己的身体一个向左后方的惯性，你的脚顺着惯性去移动，不就移动得更快了吗？是不是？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效果区别在哪里啊。第一个是不架拍，边走边架拍的，你当你拿起来的时候球已经在后面了，很被动。所以我们需要在启动的第一时间先做出快速且有力的架拍，让我们的手带着我们的脚去移动，好吗？好吗？快速架拍，快速到位，到位之后球到手到直接发力。第二个点，那就是我们光是手上的架拍快了还不够，因为很多教练会教你们一个东西，就是我们打头顶区的球的时候，无论对手什么样的出球，你一定要怎么样，一定要先侧身才能够移动得更快。所以很多人在打头顶区的时候，不管三七二十一，先侧身再往后退垫一步垫两步再转身击球，你们觉得这个步法是对的还是错的？来，我告诉大家，我们一定不能先侧身，特别是对手的球很平很快的时候。为什么？一旦对手的球很平很快，你一侧身这个球可能就过去了，因为我们的转身是我们步法中最慢的一个环节。所以当对手球很平很快的时候，一定要学会我们这个万能步法。下面我教会大家一个万能步法，你把这个步法学会了之后，我们头顶区 99% 的球你都可以用这个万能步法来打得非常好。我们头顶区的万能步法关键点在哪里？在于化繁为简，快速到位。我们第一个，我们就要砍掉我们的侧身，我们侧身是最慢的一个环节，所以我们在启动的第一时间不要将身体完全转过来，我们要做一个启动步加后交叉。启动步的核心原理是把我们的球当作是我们的人，当我们的人往地上砸的时候，地面会给我们一个反重力，我们如果能够借这个反重力快速移动的话，我们的速度会更快。所以我们第一步要将自己的身体向下压，并且与此同时要调整自己两只脚的站位，将其中一只脚放在我们正确的位置上，让我们的脚在落地的瞬间一蹬地可以借助地面给的反重力顺着反方向快速移动。所以我们的屁股往下坐的同时，将右脚放前左脚放后，右脚蹬地跨到左脚的后面，左脚再蹬地发力跨到右脚后面，两个步伐一个后交叉就直接到位了。但是还有人会说不对啊，下面这个点才是万能步法的灵魂所在。我们万能步法为什么可以快速到位？那就是要需要我们在移动过程中做两个小的垫步，所以我们在右脚蹬地的同时，左脚要向后小跳一步，我们左脚在蹬地的时候，右脚要顺着惯性再小跳一步，加上这两个跳步我们才可以正确到位。那我们这个关键点就在于我们的脚上不要站直，一定要微屈膝盖，后脚跟抬起来，让我们的脚有弹性。有了这个弹性之后，右脚蹬地可以跳，左脚蹬地可以跳，直接跳跃到位，而且你的拍子是始终正朝着前方，
身体呢，看，始终正朝着前方，你就可以看准球，直接发力，不再怕对手的平高球了，能明白吗？来，给大家演示一次啊。首先是错误的，打不了啊。你先侧身的话，这个球很明显比你的步伐要快啊。我们两步到位，再试一下。我们这样就可以在头顶区直接点下去，不再怕对手压我们的头顶后场了，能明白吗？